各位朋友，很多长辈都相信黑芝麻是养生的宝物，说它能补钙、固骨头，甚至让白头发慢慢变黑。每天来一碗芝麻糊，或是餐餐都加一把芝麻，心里觉得这样就能保住健康，听起来很安心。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？根据台湾国健署的资料，65岁以上的长辈中，骨质疏松与糖尿病的比例都在逐年上升。这代表光靠一种食物，往往不能真正解决问题，有时候甚至还会带来反效果。我姓林，在社区医院已经服务20多年。这些年，我陪伴过无数长辈，也见过很多人因为太相信黑芝麻的功效，结果肠胃愈来愈差，身体反而更虚。每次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我都觉得心疼。所以今天特别想和您聊聊这个主题。在正式开始之前，我想先拜托您一件小事。如果您觉得这个主题对您有帮助，方便的话，请在留言区留个1。若您一时还感受不到帮助，留个0也完全没关系。每一个回音都能帮助我把内容调整得更贴近您。今天的分享，我会带您认识5个最常见的误解，也会在最后告诉您一个简单又实用的原则，帮助您安心享受黑芝麻的营养，而不至于掉进陷阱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先听听一个真实的故事。这个故事的开始可能会让您很有共鸣，也可能会让您惊讶。原来黑芝麻病不是吃得越多就真的越健康。前些日子，我遇到一位70多岁的阿伯，每天早上他都会亲手磨一碗香浓的芝麻糊，热热的喝下去，觉得这样能补钙、固关节，还能让白发慢慢变黑。他笑着对我说：“医师啊，我每天这样吃，一定会越来越硬朗吧？”起初他真的很有信心，甚至还把这个小秘诀分享给邻居，说黑芝麻是长寿的秘方。但没多久，他的身体开始出现变化，常常拉肚子，精神一天比一天差，人也瘦了一大圈。最让人担心的是，他的骨质疏松病没有改善，反而在检查中显示持续恶化。后来因为严重脱水，他被家人紧急送到医院。躺在病床上的时候，他拉着我的手，声音很无力地说：“我只是想靠天然的东西保养，怎么会越弄越糟呢？”那份失望和无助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这不是个案，其实有许多长辈都和这位阿伯一样，把黑芝麻当成万能神药，却忽略了身体真正的需要。问题往往不是一天造成，而是日复一日，慢慢累积，直到出现严重的结果。或许您也会好奇，为什么一样是黑芝麻？有人说补身，有人却吃到住院。答案其实藏在几个看似微不足道的习惯里。接下来，我想陪您慢慢揭开这些误解。许多长辈相信，多吃一点黑芝麻，骨头就会越来越硬朗。这个想法很常见，但问题在于，我们的身体并不是一个无底洞。黑芝麻的确含有钙，可是它同时也含有大量油脂与植酸，植酸会和钙结合，让肠道难以吸收。换句话说，您吃进去的营养不一定能顺利进到骨头里，反而在肠胃里形成负担。吃太多黑芝麻，常见的状况就是消化不良，有人会觉得肚子一直胀气，有人会便秘，也有人因为油脂太多而拉肚子。对于肠胃功能已经变慢的长辈来说，这些问题会更加明显。有些人甚至因此不敢再吃其他食物，久而久之，体重下降，营养越来越不均衡。更重要的是，因为以为黑芝麻能补钙，很多人忽略了牛奶、豆制品、深绿色蔬菜等真正容易吸收的钙来源。结果就是芝麻吃得不少，骨质却依然持续流失。这种落差往往让人既失望又无力。所以
我常提醒病人，好的食物若吃过量，也可能变成伤害。黑芝麻不是不能吃，而是不能把它当作唯一的救星。或许您会想，如果光是吃太多，就会出现这么多问题。那么当黑芝麻被做成芝麻糊、甜汤这些看似滋补的点心时，又会带来什么隐藏的风险呢？在台湾，很多长辈一到冬天就习惯来一碗热腾腾的芝麻糊，觉得这是最营养的补品。芝麻的香气、甜甜的口感，让人觉得既养生又舒服。但真正的危险就藏在这个“甜”字里。芝麻糊之所以顺口，靠的往往是大量的糖和淀粉。你以为自己每天喝的是营养汤，实际上却可能摄取了20-30克的糖。这样的糖量对已经血糖不稳的长辈来说，就像每天在火上添柴，让糖尿病的风险一步步升高。除了血糖之外，还有一个更隐藏的问题：糖分和油脂同时进入身体，会带来极高的热量。如果活动量不够，这些热量就会转化成脂肪，慢慢堆在腰腹和血管里。体重上升只是表面现象，更可怕的是，心脏和血管默默承受着压力，日后可能演变成高血压或心肌梗塞。很多人常常疑惑地对我说：“林医师，我每天都在吃芝麻糊，怎么健康检查的血糖却越来越高？”答案并不复杂，因为您喝下去的不只是芝麻，而是一大匙一大匙的糖。或许您也曾有过这样的经验，明明觉得自己在吃健康食物，结果检查时才发现身体状况反而变差。如果您愿意，不妨在留言区分享，也许您的故事能提醒到其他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我们把黑芝麻当成甜品，就已经隐藏风险，那么把它当作唯一的补钙来源，会不会也是另一种误解呢？接下来我想和您谈谈第3个常见的陷阱。不少长辈相信，黑芝麻既然含有钙质，那么每天吃一点就能取代牛奶、鱼、豆制品，甚至不用再特别注意其他食物。这就是第3个常见的误解，把黑芝麻当成唯一的补钙来源。问题在于，黑芝麻里的钙并不是100%能被吸收，因为芝麻可含有植酸、喙和钙质结合，使得吸收率大打折扣。换句话说，就算你每天都吃上一大匙，也不见得能真正补到骨头里。如果只靠芝麻，而忽略了牛奶、豆浆、小鱼钳或深绿色蔬菜，长期下来，身体就会缺乏其他必需营养。例如蛋白质不足、骨骼修补能力下降、维生素 D 缺乏钙质，更难沉积到骨头里。这也是为什么有些长辈明明天天吃芝麻，却还是容易腰酸背痛，甚至在轻微跌倒后就骨折。不仅如此，缺乏均衡营养还会让免疫力变弱，蛋白质不够，血液里的免疫细胞无法正常运作，铁质不足，容易觉得疲倦，维生素 C 太少，伤口愈合也会变慢。这些细节往往被忽略，直到健康真的出现裂痕时才惊觉。所以我常提醒病人，没有一种食物能单独撑起健康。黑芝麻可以是餐桌上的一部分，但永远不该是唯一的选择。真正的健康是靠多样化、均衡的饮食来维持。说到这里，您可能会想，如果连补钙都不能完全依赖黑芝麻，那么那些吃了会返老孩童、让白发变黑的说法，又到底靠不靠得住呢？接下来，我想和您揭开第4个误解。在许多长辈之间流传著一个说法，黑芝麻能让白发变黑，甚至延缓老化。这就是第4个常见的误解。从医学角度来看，目前没有任何科学研究能证实这一点。黑芝麻里的确含有维生素 E 和抗氧化物质，可以帮助细胞减少氧化压力，但作用范围有限，远远谈不上返老孩童。问题在于，
这种信念会带来2个严重的后果。第一，让人产生过高的期待，把黑芝麻当成神奇药物，当效果没有出现时，失望感随之而来，心理压力反而加重。第二，也是更大的隐忧，就是许多人因为过度相信黑芝麻，忽略了真正关键的健康行为。有些长辈一心以为只要吃芝麻就能年轻，于是忽视了血压控制，不重视血糖监测，也不愿意调整饮食或养成规律运动。结果，本来能借由生活习惯稳定下来的慢性病，反而逐渐失控，对身体的伤害比白发本身要严重得多。换句话说，错误的期待不只是没有帮助，还可能让人错失最佳的照护时机，这种延误才是真正的危险。既然如此，黑芝麻难道就能让所有人安心食用吗？答案是否定的。特别是对肠胃敏感或正在用药的长辈，它甚至可能带来新的麻烦。这就是我们要谈的第5个误区。很多人以为黑芝麻是天然的食材，所以任何人都能放心吃。这就是第5个常见的误解。事实上，对于某些长辈来说，黑芝麻反而可能成为新的负担。首先是肠胃比较脆弱的人，黑芝麻油脂含量高，如果一次吃的太多，很容易引起腹泻或胀气。年纪大了，肠胃蠕动本来就比较慢，一旦消化不良，不仅会觉得不舒服，还可能因为拉肚子而流失水分，与电解质。对于体重已经偏低、身体较虚的长辈来说，这种脱水更是危险。另一个常被忽略的族群是正在服用药物的人。黑芝麻含有维生素 E， 具备一定的抗氧化与轻微抗凝血作用。如果与抗凝血药物同时摄取，可能会影响药效，使血液变得更难控制。这类风险不会马上显现，但随着时间累积，出血或凝血异常的风险就可能升高。换句话说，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无限制的吃黑芝麻，身体状况不同，效果也会完全不同。如果忽略了这一点，很可能在不知不觉间，让原本想预防的问题变得更严重。这些风险加起来，单看似乎不大，但当它们与前面提到的错误饮食方式一同存在时，危害就会成倍放大。接下来，我想和您聊聊这些看似小小的错误，若长期累积，会对身体带来多么沉重的后果。到这里，我们已经谈过5个常见的误解，单独来看，或许只是一些小问题，吃太多导致肠胃不适，把芝麻做成甜品造成血糖升高，或者只靠芝麻补钙让营养不均。可是当这些错误同时发生，影响就不再只是小麻烦，而是会慢慢累积成严重的健康危机。肠胃长期受困扰，营养吸收变差，免疫力自然下降，一旦遇到感冒或感染，恢复速度就会比年轻时更慢。血糖和血脂在甜食中不断累积，让糖尿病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持续增加。骨骼因为缺乏真正有效的钙质补充，依旧逐年流失，跌倒后骨折的可能性大幅上升。我看过不少长辈，原本只是想透过食补维持健康，结果却在几年后同时面临骨质疏松、糖尿病控制不佳和肠胃问题。这些病加在一起，不仅生活品质下降，更常常需要进出医院。久而久之，连家人都跟着承受压力。更可惜的是，这些问题往往不是突如其来，而是日积月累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能在早些时候看清这些错误，也许本来就能避免。那么，面对这样的状况，难道就没有转圜的余地吗？事实上，有些人确实在及时调整之后，找回了健康的平衡。接下来，我想再带您回到我们一开始提到的那个案例，看看它是如何扭转情况的。
您还记得影片开头提到的那位阿伯吗？他每天1碗芝麻糊，满心以为能补钙养生，结果却因为肠胃不堪负荷而住院。那段时间，他和太太都觉得很挫折，甚至怀疑是不是年纪大了，怎么再努力也没用。所幸故事没有停在那里，住院后，在营养师和医疗团队的协助下，他慢慢调整饮食。黑芝麻不再大把大把地吃，而是改成少量分散，加在日常餐点里，像是早餐燕麦上撒1小勺，或和青菜拌炒。除此之外，他也重新补充了其他容易吸收的钙质来源：牛奶、豆浆、小于前羽、深绿色蔬菜。几个月过去，他的肠胃终于稳定，不再整天跑厕所，体力逐渐恢复，走路也不再那么气喘。骨质检查虽然还需要追踪，但至少没有继续恶化。这样的转变让他和家人都松了一口气。他笑着对我说：“原来不是黑芝麻不好，而是我吃错了方法。”这段经历提醒我们，问题往往不在食物本身，而在于我们对它的期待与用法。当懂得控制分量，学会搭配时，黑芝麻可以是餐桌上的助力，而不是负担。我想问问您或您的家人有没有过类似的经验，以为自己在吃养生食物，却因为方法不对，反而弄得身体更不舒服？如果您愿意，可以在留言区分享。您的故事也许正好能提醒到其他观众，少走一点弯路。那么，如何做才能真正让黑芝麻发挥好处，又避免掉进陷阱呢？接下来，我想和您分享一个简单却重要的原则。经过前面的讨论，您大概也发现，黑芝麻并不是不能吃，而是要懂得掌握方法。以下这几个原则能帮助您安心享受它的营养，而不至于掉进陷阱。第一，分量要少而均衡，每天只需要1小勺，分散在不同餐点里就足够了。吃得过多，不但不会增加好处，反而可能造成肠胃不适。第二，避免过度加糖。芝麻糊、甜汤虽然好入口，但里头的糖分和淀粉往往才是真正的危险。如果想吃，可以选择自己在家少糖调制，或者前脆把黑芝麻加入粥、青菜或汤里，既营养又安心。第三，搭配多样化食物。黑芝麻含有钙，但吸收率有限，和牛奶、豆制品、深绿色蔬菜、小于前一起食用，才能真正补足骨头需要的营养。同时，蛋白质、维生素 D 也必不可少。第四，注意个人状况，如果肠胃敏感或正在服用药物，特别是抗凝血药，记得先询问医师或药师。不同体质需求不一样，千万不要因为是天然食物就掉以轻心。这些原则听起来很简单，但却能决定黑芝麻到底是帮手还是负担。当您懂得拿捏，黑芝麻就能在日常生活里成为一个营养的小点缀，而不是隐藏的风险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把今天的重点整理一下，并在最后留给您一段安心的叮咛。经过前面的分享，您大概也能感受到，黑芝麻不是不能吃，而是要吃得对，才能真正帮助身体。我想留给您几个简单却关键的原则。第一，分量要适中，每天1小勺就够了，分散在不同餐点里，像是撒在粥、燕麦或青菜上，吃得太多，肠胃反而受不了，营养也未必吸收得好。第二，避免过甜的做法。芝麻糊、芝麻甜汤虽然香浓顺口，但糖分才是真正的陷阱。如果想吃，可以自己少糖制作，或者前脆把芝麻加在咸食里，营养更单纯，也更安心。第三，搭配多样化食物。黑芝麻的钙虽然不低，但吸收率有限。如果能同时摄取牛奶、豆制品、小于前、深绿色蔬菜，骨骼才有真正的保障。别忘了，蛋白质和维生素 D 同样重要。第四，
留意个人状况，对肠胃敏感或正在服药的长辈，特别是抗凝血药，一定要先询问医师或药师，因为体质不同，需求也不同，千万不要以为天然就等于人人安全。这些原则听起来很简单，但能决定黑芝麻到底是帮手还是负担。只要懂得拿捏，黑芝麻就能在日常生活里成为一个营养的小点缀，而不是潜藏的风险。说到这里，我想特别跟您说，很多长辈都相信吃天然的食物一定安全，这份心情我完全能理解。可是今天我们一起看到，如果方法不对，再天然的食物也可能变成压力。健康的关键不在于抓住某一种食物，而是把握少量搭配平衡这个原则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您或家人有帮助，欢迎您保留下来，或者分享给在乎的人，能一起守护健康，比什么都珍贵。本篇资讯仅供参考，不能取代医师或药师的专业建议。愿您每天都能安心吃饭，自在生活，带助健康，与家人相伴更久。谢谢您今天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